中信金控前副董事长辜仲亮被指控涉入红火案，官司缠讼了多年，28号判决大逆转，跟二审是改判辜仲亮、中信金控的前主管张明田等被告全数无罪，检方还是可以上诉。辜仲亮则是透过律师回应说，感谢法院还他清白。中信金控前副董事长辜仲亮被指控涉入红火弊案，官司打到跟二审。28号高院合议庭认定辜仲亮不构成证交法、营养法背信等罪，逆转获判无罪。若检方不服，还可上诉。那这个范围所指的检察官起诉的客观的这些事实是都有的，但是法院审理之后认为，就算在这样的事实之下，被告三人也不会构成银行的背信罪，包含证交背信还有普通背信。2006年爆发的红火案，当时中信金要插旗兆丰金，辜仲亮和中信金控多位主管被指控出售结构债给红火公司，借此中饱私囊，导致中信金控受损超过上亿元。但全案到了跟二审，合议庭认定中信银当时以公平市价出售给红火公司，红火公司虽然赎回结构债后有差额获利，但无法证明此交易对中信银有损害。而且若辜仲亮等人无论将结构债持有、赎回或是出售，中信银也都无法赚取差额利益，反倒可能受到更重大的损失。而同案的被告中信金前主管张明田和林祥熙也都改判无罪。我们尊重司法人，谢谢。另外，这起官司缠讼超过10年，辜仲亮一审被依违反证交法和银行法等罪判9年刑期，二审则加重判处9年8个月。而全案上诉到最高法院，撤销二审判决，发回更审。原本辜仲亮跟一审被改认定违反金控法，且在侦查中有自白缴回犯罪所得，也符合速审法规定，因此得以减刑，判处3年6个月徒刑。如今全案到了跟二审，均判决无罪。辜仲亮透过委任律师回应，感谢法院还清白，也期待外界不要以讹传讹，让本件争议能回归及尊重司法判决。记者传讯陈立峰、钟建刚台北报道。